这个现在是第二种方案。这个碟盘如果磨到靠这边的这个碟刹片上面，可以清楚的看到这个位置啊，它是已经磨到这左边的这上面了。我们该怎么去调节呢？是这个方向啊。看这个位置，看这里这个缝隙，明显的就是说这个位置的缝隙是比较宽的，这个位置的缝隙啊，它就这边基本上是没有缝隙了，磨在上面了。这种方式呢，我们怎么去调？我们就需要拧到这颗螺丝跟这颗螺丝跟这颗螺丝，看到没有？它这个东西是可以滑动的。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它是可以滑动的。我们需要调的这两个螺丝松掉以后，把这个居中，让它不要磨到两边。把这个螺丝给它拧松。拧松以后，就看这个缝隙去调。看这个缝隙，然后呢，只需要把这个固定，两边没有什么缝隙。看这个缝隙，要给它居中，然后再慢慢一点一点的锁这个螺丝。锁的时候注意，它可能会有一个拉力，会偏向一边。你看看，现在有一个视频，就是说有个事情，现在这个边现在磨到了碟刹盘上面，我们可以把这一边给它拧一点点。对，现在看它就是一个拧的有点多，这里拧的多了以后，它就有点刹不住车。我们尽量给它拧小一点点间隙。它现在你看还有一点点那个，它现在是没有居中，还是磨到一边，我们就需要再调节一下这个螺丝，把它往外面推。再来锁紧就行了。但是记住一个，这里一定要是居中的，不能有左右互相磨到。这样只有左右不磨到的情况下，螺丝才能锁紧，一点一点的锁。好，现在调好了。